生活一想想，我小妮，俺三娘子炸的长得特别多，叫我来摘，看到这后边30多。在那个，走了，然后搬上。这玩意儿光不老些，俺没说你不能就吃，你说你看你不公园上那过来干多吃吗你？这大的有点红小鸟都吃的，你看，小，地上多的都是的，这多一地。我这个这么多嘞，这么白的，那这红的。都生虫了，都叫鸟吃的，这虫子特别多，特别严重。看看，这样都不敢吃了。这样还算好，没有生虫。这个挺大个的，红红的。看看这特别红，我看摘一个尝尝，看到这流口水，这红的。吃了鲜甜的，味道非常好。这里边核也特别小，都是肉。小不赖。三娘再搬个梯子给我嘛。他一样都搬嘞，都走到这里，都搬到这里，我那捡到这里，你不用，不是我来捡了，我三娘在这咋的？你还给我搬个梯子？看三娘对我可好。你看这都搬了，俺姐家木的，你看顶上，这还支持我。高嘞，够不见那有点高嘞。那没有啊，那是。那不要长得太高嘞，够不见那红的。我的妈！你看你啊，你这嘛，就是走这个，你看，就是搁这里，搁这里，咱好了，搁这有，我讲的这就是100了。一般你这圆特别的多，地上都是的，我都出来了。这俺三娘种的果子，天都叫俺来吃。上摘的樱桃，来俺就来俺吃的。咱们多一个劲，来吃，你还是够不够？你走。咱够不见，太高了还是够不见。你走，好像你可够了。你看长得多，这上面。咋了？你做的可老。有两分。我让你整的。你看这上面长得还大。站着会多好嘞。我站了会儿，看俺三娘对我多好吧？不是漂亮都不要紧，这我白摘到了。鸟好吃啊，这鸟。哪里？三娘给花了，妈呀，手机就在这儿啊！我今天搁一点。大贵你不得吃？小贵不然够不见。大贵。这明白没错。你说这是谁吃？谁吃的？俺三爹吃的。俺那妹姐。对吧？对俺三娘子一个会摘这么多，那还有那么多青林，咱过几天再来摘。这一期到结束了，关注生活一想想，别前面留言。